柴肥猫说来澳洲旅游，一定要坐一次悉尼港游船，因为只有坐上这艘船，才能真正感受到悉尼的美。我们从这艘船出发，沿着悉尼港一路向北行驶，沿途会经过海港大桥、歌剧院以及很多豪宅游艇，而且还会经过很多明星的家，比如说这艘豪华游艇就是贝克汉姆的，还有像汤姆克鲁斯、休杰克曼等人的家也都在这里。我们先来看一下澳大利亚雪梨海港雪梨大桥。这座桥建于1932年，是世界上最有标志性的桥梁之一，每天有超过10万的车辆通行于此。但你一定想不到，这座桥最初的设计用途却是为了解决城市拥堵问题。当时随着汽车越来越多，交通堵塞成了大问题，于是政府决定修建一座跨海大桥。然而大桥建成通车后，不仅没有缓解交通压力，反而让更多的游客选择驾车前往港口，导致交通更加拥堵了。所以后来又在旁边修了一座轻轨铁路桥，专门用来疏解海港大桥上的车流。这个设计堪称世界奇观，也是全球唯一一座拥有双层通航孔的大桥，就连万吨巨轮都能轻松通过。柴肥猫说。然后我们再来看看歌剧院。这座建筑被誉为现代主义派建筑中最具特色的钢骨混凝土结构代表作，是20世纪最具创意的建筑之一。它的设计师是丹麦建筑师约恩伍卓，他因此获得了1979年的诺贝尔文学奖。歌剧院的外形犹如3组巨大的帆船，远远望去就像停泊在港口的白色风帆，非常壮观。它始建于1959年，耗资12亿多美元，于1973年正式启用。歌剧院里共有3个表演场地，可以同时上演各种大型表演艺术活动，包括音乐、戏剧、舞蹈等。接下来我们继续向前航行，在前面你会看到一个巨大的灯塔，这就是澳大利亚最古老的灯塔——邦迪乌斯灯塔。它建于1854年，是悉尼人公认的标志性景点之一。穿过灯塔，我们就进入了悉尼富人区。这里的房子一栋比一栋漂亮，每一栋都像艺术品一样，尤其是这些白色的别墅，真的是太漂亮了。有的房子直接建到了海边，一出门就能踏浪而行，真是太羡慕他们了。接着我们来到了玫瑰湾，这是全澳富豪们最向往的地方。据说这里60%的房子都是亿万富翁买的，而且每一套房子的售价至少都要1000万以上，有些甚至要上亿。在这里你可以看到许多大名鼎鼎的人物，比如好莱坞巨星阿诺德·施瓦辛格、网球运动员休伊特、棒球选手肯格雷厄姆等等。他们的房子不是很大，但是都很低调奢华。接下来我们继续往前看，就可以看到悉尼最大的私人庄园，它占地11公顷，总建筑面积12000平方米，由20座独立住宅组成，相当于15个足球场那么大。光花园就占了整个面积的一半，被称为悉尼最大最奢华的私宅。据说这里曾经接待过英国王室成员、美国前总统小布什等人。现在呢，每年只接待4批客人，而且还要提前1年预约，费用是1晚20万美元起。怎么样，是不是很震撼？最后我们的目的地终于到了，这里是悉尼最著名的高档购物中心之一，周围聚集了大量的高档餐厅和奢侈品商店，来这里购物绝对能够满足你的所有需求。好了，今天的旅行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你也喜欢这条视频，请关注我，并分享给更多朋友吧。关注我柴肥猫旅游官方频道。
半身的哈。